今天分享瘸子不用油炸也一样好吃的方法。树上摘的瘸子改刀，放蒸锅中大火蒸10分钟。碗中放2勺生抽、1勺陈醋、1勺蚝油、66粒盐、鸡精、2勺辣椒油，右手搅拌均匀备用。再把蒸好的瘸子撕成细条，淋上料汁，最后用拉栓器把蒜子拉细腻一点，均匀的铺在上面，再撒上葱花，淋上1勺热油，出锅啦！你学会就行了，千万不要拿着去开店。哥哥姐姐们，给皮皮个爱心吧！好久不上热门了，给一个吧，谢谢。